上回说到，考察赶到王宫，终于看到这个国家的真相。原来朵朵雨水让整个国家陷入灾难之中的是被人们称为英雄的克洛克达尔。为了终止战争，寇沙与维湾动员交战全军，举起白旗，停止战斗。没想到克洛克达尔在两军之中早已安插好了卧底，挑拨战争，让本来已经停手的两军再次混战起来。此时维湾陷入完全的绝望之中，路飞及时赶来，他已经找到了克洛克达尔的弱点，只要有水，克洛克达尔就不能变成沙子。BOSS 对决终于开始了。克洛克达尔被路飞干翻在地，坐起来哈哈大笑，大概是很久没挨揍了，吃惊之余有点兴奋。你想打赢我吗？的确，你的洞察力不错，在那种濒死的状态下能找到我的弱点，但你我之间还存在着你无法填埋的差距，那就是七武海的水平。路飞大吼一声，就算你是七武海又能怎么样？那我就是八武海。寇波拉懵逼了，这个小傻子究竟是谁？罗宾笑着解释道，你没听说吗？他是海贼啊，看来维湾公主又捡回了一条命。寇波拉惊了，原来他就是把维湾送回国的那个人。路飞对着克洛克达尔飞出一拳头，克洛克达尔稍稍一偏头就躲开攻击，接着伸手紧紧地将路飞的胳膊抓住。这种攻击躲开就没问题了，不管你有没有湿身，我的手可以吸收一切事物的水分。路飞的手臂瞬间萎缩，路飞吓了一跳，猛喝几口水，手臂恢复原状。老沙使用沙漠宝刀，一刀把地面劈开，路飞勉强躲过，接着出拳。克洛克达尔很不屑，每次都用同样的招式，你到底想不想赢？路飞一个瞬移来到克洛克达尔面前，一拳头将他打倒。我可是信心满满，我从开始的目标就是这个，给我淹死吧！路飞把水桶丢向克洛克达尔，克洛克达尔立即召唤沙尘暴，把路飞连同水桶吹飞。挺拼命的嘛，草帽路飞。不过没有那个水桶的话，你什么都做不了。这与第一次对战不是一样吗？路飞一想，老沙说的有点道理，于是直接将满满一桶水给喝了，肚子撑得老大，请叫我水路飞。因为肚子里的水太多，差点喷出来，路飞一仰脖给吞了回去。旁边的高冷美女罗宾都被逗笑了。克洛克达尔一脸尴尬，跟这种家伙生死决斗实在是侮辱智商啊！克洛克达尔暴怒冲向路飞，路飞直接呕出一口水，正好吐在了克洛克达尔的身上。这一下子惨了，失身的克洛克达尔是无法沙粒化的，路飞一招火箭炮将老沙锤飞。罗宾就着寇布拉去找历史正文，路飞瞥了他一眼，大概是觉得罗宾面善，没有做任何动作。老沙彻底火了，开启大招，将大地的水抽干，植物迅速枯萎，变成了灰尘，土地崩裂。路飞瞄准老沙，连吐几颗水炮弹，老沙张开手掌，在半空中就将水炮弹吸收掉了。你以为你能封印住我的能力吗？沙子真正的能力是干枯，我的右手能让一切都干枯，而且没有界限。克洛克达尔一掌拍在地面上，岩石和土地瞬间干枯变成沙子，刚刚的绿洲直接变成了一片沙漠。路飞一见大事不妙，爬上城堡躲避克洛克达尔的大招，但克洛克达尔不会这么轻易放过他，变成沙子飞到路飞面前，一把掐住路飞的脖子。竟然让我浪费了这么多体力！路飞吐出3颗水炮弹，克洛克达尔头一歪，轻松躲过。紧接着克洛克达尔抽干了路飞身上的水分，水路飞变成了一个干巴巴的老大爷。你又输了，草帽路飞，你的死相真不错。对不起，我正赶时间，你就好好为我庆祝吧，庆祝沙之国的新国王诞生。斩草不除根，春风吹又生。老沙化成沙子，赶去历史正文所在的方位。路飞刚刚吐出来的几颗水炮弹掉下来，正好砸在他的身上，几乎变成干尸的路飞直接满血复活。我操，我还以为自己死定了。路飞跳起来，向克洛克达尔离开的方向奔去，来不及多想，只要有一口气，必须奋战到底。维湾找到索隆等人，将克洛克达尔准备炮击广场的事情告诉大家。现在距离炮击还有10分钟，时间紧迫。索隆当机立断，想要阻止炮击，就要找出炮手。可这件事说来简单，在10分钟之内找到炮手谈何容易？如果炮弹的直径是5000米，那么炮手至少要在距离这里2.5公里的地方进行瞄准。维湾沉思一下，果断地说：“不对，恐怕炮手就在这个广场上。”大家惊了，如果是那样的话，炮弹一旦爆炸，炮手自己也会被炸死的。娜美说：“这有什么奇怪的？克洛克达尔就是这种可以牺牲手下达成目的的人。”此时，巴勒空特社的亿万长者们在茫茫的沙尘暴中找到了维湾，立即包围上来。索隆和山治联手拦住这些小喽啰，维湾与大家分开行动，奋斗寻找炮手。这10分钟是决定这个国家生死存亡的最后时刻，绝对大意不得。贝尔化身成猎鹰飞向天空，居高临下搜索，可是到处都找不到疑似大炮的东西，就连炮手的影子也见不到。索隆唯一找到的一门城墙上的大炮，还是一枚已经腐烂坏掉的破烂货。纳美让乔巴开启嗅觉功能去搜索炸弹，乔巴表示整个镇上都是火药味，根本找不到。要说这时候还是山治智商在线，没头没脑的跑了几条街之后猛然醒悟，如果炮弹直径有5000米，那可是相当巨大的。
那么用大炮来发射它的话，飞行距离也会降低，所以这种巨型炸弹只有可能在广场附近，已经来不及绕路回到广场了。山治一脚踢碎了一面墙，抄近路折返广场。魏湾在摔了一跤后灵感乍现，突然想到小时候与村里的孩子们玩耍的时候，曾经去过那么一个宽阔的地方。这个地方近在咫尺，远在天边，那就是广场的钟楼。魏湾将这一消息告知乌索普，乌索普掏出弹弓对准天空，一发信号弹，千军万马来相见。罗宾挟持寇布拉去寻找历史正文，半路偶遇达斯奇带队的海军小分队。达斯奇命令全军备战，寇布拉让达斯奇不要管自己，先想办法解决广场上即将发生的爆炸。罗宾劝达斯奇有多远滚多远，不要惹怒了自己。达斯奇当然不会轻易让路。罗宾一招三水轮开花，干掉了达斯奇一大半的手下。一名海军认出了罗宾的身份，那可是在20年前全世界议论纷纷、悬赏近7900万贝利的悬赏犯。当时有一则新闻报道是这样描述的：6艘海军军舰被击沉事件，干这件事的居然是一个年仅8岁的女孩。世界政府将她定为第1级危险分子，悬赏金高达7900万贝利。罗宾没了耐心，啰嗦个屁，是想让路还是想全部去死？达斯奇终于聪明一回，知道罗宾不好惹，于是安排手下立即赶往广场阻止爆炸，自己留下来阻止罗宾。结果被罗宾一招制服，连反抗的机会都没有。寇布拉带着罗宾来到王宫西边的皇族陵墓，这里沉睡着历代国王的尸首。寇布拉打开地下暗道，告诉罗宾历史正文就在陵墓的下方。罗宾告诉寇布拉自己能够解读历史正文，这就是克洛克达尔与他合作的原因，所以无论如何克洛克达尔也不会杀了他。阿拉巴斯坦的历史正文也许记录着古代兵器冥王所在。寇布拉表示自己并不知情，历代国王有守护历史正文的义务，历史正文对于他们来说只有这点意义。二人来到陵墓最底层，罗宾推开一道大门，看到了巨大正方体的历史正文。达斯基这个憨憨妹子被罗宾吊打后，又遇到了克洛克达尔。克洛克达尔毫不客气地将他羞辱一番：“你们的 boss 怎么样了？那个烟雾混蛋自己溜了吧！丧家之犬没有资格谈论正义，这片海域就是这样，你们还是回到岸上去慢慢谈论你们的正义吧。”克洛克达尔把达斯奇气得都要哭了，满意的大笑几声，扬长而去。达斯奇很不甘心，但是又比划不过人家，只能暗自生气。这时路飞追了过来，向达斯奇打听克洛克达尔的去向。以达斯奇的脾气是不屑与海贼之辈交谈的，但是自己太菜啊，自己的老大斯莫格又溜了，现在只有路飞有可能打败克洛克达尔，给自己出口气了。无奈指了指国王陵墓的方向，路飞全速奔向陵墓，快要到目的地的时候，肚子上被克洛克达尔刺中的旧伤突然发作，晕倒在地。此时克洛克达尔已经通过暗道找到了罗宾和寇布拉，罗宾正站在历史正文前仔细阅读。对于这块历史正文上的内容，罗宾似乎有些不满意。他问寇布拉：“只有这些吗？这就是这个国家隐瞒的一切？”寇布拉问道：“你还不满意吗？我已经遵守约定了。”克洛克达尔要求罗宾立即将石碑上的内容念出来。罗宾告诉克洛克达尔，这上面只记录了这个国家的发展历史，冥王这2个字提都没提。克洛克达尔呆住了，自己的希望在这一刻完全落空，那么就必须要有一个人为自己的怒火买单。真遗憾啊，尼克罗宾，虽然你曾经是一个优秀搭档，但还是在这里把你杀了吧。罗宾本能的退后几步，克洛克达尔杀气逼人。4年前他与罗宾达成协议，只要自己把罗宾带到历史正文所在的地方，罗宾就会把冥王转让给他。现在来看，罗宾是不打算守约了。到底是这个国家根本就没有冥王的线索，还是说明明有记载，但罗宾从一开始就没打算告诉自己？老沙看着罗宾，你欺负我是个文盲，这种屈辱我不能忍。罗宾也不是普通的女人，虽然在一起合作了4年，罗宾对克洛克达尔的警惕从未放松，他早就料到会有这么一天。罗宾想的一瞬间秒了克洛克达尔，结果万万没想到，克洛克达尔一炉锅子捅过来，将罗宾瞬间反杀。老子我从一开始就没信任过任何人，干掉了罗宾，克洛克达尔也有把握靠自己的力量在这个国家中找到冥王。但寇布拉不这么想，他启动了陵墓的秘密机关，准备将陵墓摧毁，连同自己3个人一起埋葬在这里。克洛克达尔笑了，老子岂能被这种雕虫小技杀死？只要将这里变成沙土，我就能逃出去。你是在自己给自己掘墓吧？陵墓外面，路飞一觉睡醒，精神抖擞，肚子上的伤口奇迹般的没有了。路飞跳起来，继续寻找克洛克达尔。来到陵墓前，一眼就看到了暗道，这个地方看起来好像鳄鱼洞。陵墓开始坍塌，路飞二话不说，直接跳了进去，边顺着楼梯狂奔边喊：“克洛克达尔，给爷滚出来！”